像隆鼻手术的部分，我想了很久，应该至少有5年以上。每天早上照镜子的时候，我就觉得很没自信，就是觉得说怎么会，对，怎么会山根塌成这样，完全没有。我就下定决心说，我一定要做，就是让自己更自信。是在 FB 上，我在翻，在看到，那开始是一段影片，我就觉得哦，这个鼻子好漂亮啊，不会是那种像阿凡达粗粗的，或者是做出来怪怪不自然。那我觉得哎，这个不错，就是觉得可以来。恢复的部分我觉得非常棒，因为基本上没有肿也没有黑青，所以我大概5天拆完鼻板，它基本上就是恢复好的。拆完鼻膜就上班，大概5天这样，它比较像朋友的感觉，就是很亲切啊，然后就是跟你聊天，让你可以放松这样子，就是整个过程是非常的好。然后如果打分的话，给他们满意。